今天又是一台大众车哈，2010年上牌的大众速腾 1.4T 自动挡。这个车当年有1.6自吸、2.0自吸和 1.4T 的。1.4T 当年是最贵的，全下来得个17、8万左右哈。但是这个 1.4T 当年卖的也是最好的，为什么？一个是油耗比1.6和2.0还能低一些，但是动力却比他们要强不少。而且 1.4T 也分高配和低配。这台车是低配的，但是低配和高配就差一个真皮座椅，其他的是完全一样的。机舱里边翼子板速腾很好辨认，一个看螺丝没有问题，这还有个日期看不看见？10年。机盖螺丝，机盖的螺丝，还有这个翼子板的日期10年，螺丝都没有问题。原车的哈，全是原车的，都没有扭动的痕迹。机器啊，机器也可以看，不渗油，都非常干爽啊。前边的这个栋梁都没有问题，前头也没有事故啊。这翼子板都是10年的，所以前面基本上也不会有什么太大事啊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室内先看一下磨损啊，主要先看一下座套，一个座套，两个座套，这个车同样包了2个座套，爱护的非常到位啊。地板非常细啊，这个就不用说了。然后它这个车是里面是米内的，米内有一个问题是什么？如果脏了特别容易看出来。但是你看这个车，这个是皮革的，然后一点划痕或者脏污啊，包括这个地方，还有这个手扣这都特别干净啊。然后挡把磨损几乎是没有什么磨损，上面有一个自动空调、收音机、CD 都没有问题。再看一下方向盘，来，方向盘最容易磨损的地方是这两边，没有任何磨损，就是跟其他的是一样的。仪表台一点划痕都没有，整体来说还是非常的干净。包括下边你看一下，这个塑料皮还是在的，虽然有一些脏，但是最起码还在。车况也没有问题哈，全车一个玻璃都没坏，一块螺丝都没动啊，就是这儿上有些钣金，但是也没有问题。最后看一下后备箱，前排的座椅是同样是可以放倒的，拉动机都没有问题。备胎槽一点褶皱都没有，备胎、工具、三脚架都是在的，没有问题。最后它的检测是到明年的6月份，买联手代步车找我。